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建筑研究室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先来看几个模型。那这个模型呢是 AI 建的，还有这个模型包括这个谷歌绑定和动画也是 AI 建模的。还有我们可以看一下我导入 Blender 的这个模型，那这个模型和谷歌绑定动画也是 AI 建模的。还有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些模型也全都是由 AI 生成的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给大家带来一款新的 AI 建模工具 Meshy AI。好，那咱们多的不说了，直接开始看操作。OK， 那现在这个就是 Meshy 的网站界面。那你可以看到这里面现在已经有非常多、非常丰富的模型了。那现在这里面的模型创作量已经达到了2000多万个模型。那这个网址的话呢，我会放在视频的简介和评论里面，有需要的小伙伴直接复制或者直接访问就可以了。在国内的话也是可以直接访问的。那它的操作的话呢，其实也是非常的简单和方便。我们只需要看到左上角这边的工作区，点开之后你就能看到它这边有纹身模型、图生模型、AI 生成材质等等等等。那这里的话有新版和旧版，我们直接用新版就 OK 了。我们选择文本生成模型。然后呢，大家可以看到我这边已经有之前试过和我玩的很多的模型了，然后这里也是相当于你建模的一个记录，然后这边的具体就是它的操作区了。这里有纹身模型、图生模型，你可以直接在这边输入你想要的提示词，它这边还说是支持多种语言输入的，那就是说你到时候直接打中文也就可以了，这也是非常方便、非常不错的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下面还有类似于重拓谱啊、贴图啊、风格化呀、谷歌绑定做动画呀等等很多的功能。所以与其说 Meshy AI 是一个 AI 建模工具，倒不如说它越来越像一个由 AI 驱动的建模界面了，它越来越像一款建模软件了。OK， 那这里的话我们具体来做一下，然后看一下会生成一个什么样的效果。这里我们直接填写上提示词，那这里的话你也可以去加上一些控制质量的提示词。好，然后这边我们直接点击生成，它说这里需要1分钟，但是根据实际我测试下来的时间，其实不到1分钟基本上就能生成出来了。好，那现在这边已经在生成了9%了。OK， 那这边很快就已经出来了，然后我们点开看一下，你可以看到它会直接给你4个模型，然后呢，你可以选择一个其中比较不错的，然后去把它选一下，然后让它给它一个贴图，并且再细化一下。那我觉得哪个比较好呢？比方说，我觉得这个比较不错，这个身体稍微动态一点。好，它这里还是说可以花1分钟生成出来。好，我点一下确认。当然，你后面这4个模型，如果你觉得想用其他的，也可以继续用其他的模型来继续生成。好，那这边就在贴图中1%。OK， 那现在这个模型呢就已经生成出来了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模型的话还是相当不错的。那尤其是这个比较难做的人物呢 ，Meshy AI 也是可以轻松的拿捏得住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脸确实还是挺精细的，眼睛还是挺漂亮的。然后这个贴图呢也都是有的，头发和身体分离的也还可以，整体肢体也都是相当不错的。OK， 那这里的话我们再来试一下图生模型。那这里的话我已经用 Stable Diffusion 去跑出来了一张图像，就是这样的一个美女大头图，然后带点这种赛博机器人的感觉。然后我们试一下它效果怎么样。如果说效果还可以的话，我们直接把它当做本期的封面得了。好，然后我们把它直接这样拖拽过来，它会上传一下。好，上传完成之后呢，你可以打一个名称，它会根据图像内容其实直接识别出来。OK， 那不到1分钟时间，这边就已经生成出来了4个简单模型。我们看一下哪一个的效果好一点。我感觉可能这个下面这个效果会好一点吧，那就直接选择它，然后点下确认，让它生成一下。OK， 那这个时候这个模型呢，现在就已经生成出来了，可以说质量还是挺不错的。那我觉得这个效果的话，已经是挺牛逼的。那毕竟1年半以前 AI 生成的模型还是这个样子，直到1年前 AI 生成的人物还是长这个鬼样子的。那现在生成出来这个效果的话，我觉得已经是相当不错了。尤其像我们前面说的人物，其实是 AI 建模里面比较难做的一个，那现在 Meshy AI 也是能够正常的搞定的。那如果说你再去给模型里面加上 T-pose 或者 A-pose 这样子的提示词或者关键词的话，就能直接生成出来这样的一个人物模型了。那我觉得像这样的一个人物模型的话，即使是一个小白，你拿到了去做一些创意场景，或者说结合一些 AI 的游戏开发工具去做一个比较简单的这种游戏演示 demo 的话，其实也是没有什么问题的。那说到游戏，因为确实每一期 AI 建模视频发完之后，都会有一些小伙伴去问游戏建模相关的问题，比如说贴图啊、谷歌绑定啊之类的。那我去查了一下 ，Meshy 这次还荣获了著名投资机构 A16Z
被评为最受游戏开发者喜爱的 AI 工具，是这10个工具里面唯一一个 3D 建模的工具。那如果说你不知道 A16Z 是什么咖位的投资者的话呢，看一下它的投资对象和业务范围，你也就明白了。没错，我们最喜欢的 LL 的拳头也是有其投资的。OK， 那如果说你也想做这种带动画效果的模型的话，其实也很简单的，就如我们之前所说，首先你需要生成一个这样子的 T-pose 的模型，或者 A-pose 也可以。然后呢，看到这底下就有这个动画，然后我们点开，然后看到这里有一个绑定骨骼，我们只需要把它点开，然后这里它甚至还支持绑定这个动物的话，还是比较牛逼的。然后呢，我们点下继续。那这里对称的话，我们可以根据这边来调整它的对称效果。那这里本身它生成的 T-pose 就已经很好了，所以就不需要手动调了，直接点继续。然后呢，我们只需要去把这几个点位都给它对上。那它这里有明确的提示，比方说这里是下巴，然后这里是肩膀，然后这里是手肘，然后这里是手腕，然后再加上它的膝盖和脚踝。OK， 这样子就很简单的能够对上了，然后点一下确认，它就会给你生成出来。好的 ，OK， 那现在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骨骼已经加上了，然后它会给你一个基础的这个行走的动画，然后在它的这个动画的库里面还有很多有日常行动、身体动作、跳舞、战斗等等等等，那你可以随便选一个你喜欢的去给它加上。比方说我们在这里选一个跳舞吧，然后呢就比方说选一个这个蹲姿的。OK， 那现在这个动画效果呢就已经出来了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动画效果就已经有了。那这里还有很多的动画效果，你也都可以去尝试一下。OK， 那除了像我们刚才看到的动画呢，这里还可以重新拓扑。比方说，我想让它修改一下多边形的数量，比方说让它有100K， 也就是10万个网格面，然后可以是4边形面、三角形面，或者说让它重新去贴图，或者说让它分割化一下。现在是雕塑的，我让它出一个 PBR 材质的，这些都是可以做到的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一开始的时候就说它越来越像一款建模软件了。然后在这上面呢，还可以去调一些它的显示模式，比方说像这里去显示它的线框啊，或者说这里把它改成这种白模显示。然后呢，这底下还有一些分享，然后可以去赚取积分的小功能。那这个下面还有一个智能擦除的功能啊，就是如果说你会发现贴图上有一些错误的话，比方说因为它这个贴图直接对过来的话，头发上贴到了眼睛，那这个地方你也可以把它修复一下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智能擦除来把它修正一下。好，那比方说这里我们就框选一下，像这里2小块区域，我们把它框选出来，用一个智能擦除，然后呢就可以把这个眼睛贴到头发上的这个材质去给它修复过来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这边就已经被擦掉了，那当然最后可以应用到模型。OK， 那我这边也把生成出来的模型都下载下来，然后试着去搭建了一些这个场景。那像这个模型里的话，就都是 AI 生成的这种科幻的建筑啊，或者说像这种这个宇宙飞船呐，还有这个地形。当然树不是啊，因为树我怕卡，所以我用了这个代理物体。OK， 那像这样的一个场景，你也可以自己发挥创意，试着去搭建一下。比方说像这样的一个美女，或者说像这样子的一个祭坛这样的一个场景模型。然后呢，还有像这种的一个，比方说精肉小黄人吧，然后像还有它底下的这个沙发啊，一个沙发套件成组的一个沙发，你可以看到生成的也都是不错的。然后呢，这样的场景你都可以自己去发挥创意，试着去搭建一下。OK， 那我们也可以把我们刚才做的这个蹲姿的这个动画去给它导入到 Blender 里面，当然也都是可以的。当然像犀牛呀，还有包括 SketchUp， 其实这些软件也都可以，像 FBX 这种格式它都是支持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导入的这个动画也是正常的，你看都没有什么问题啊，还是挺不错的。这个人物是真的做的挺好的，可以看到非常的妖娆。那如果说你也想发挥自己的创意去搭建一些场景，做一些人物的话，那这里我们就必须要提一下 Meshy 的很好用的社区功能了。我们可以看到，现在在社区里面已经有很多的种类和非常丰富的模型，并且已经有超过200万名以上的 3D 创作者的加入。那在这里面，如果说你也有看到自己喜欢的模型的话呢，你只需要这样子点开，然后呢就可以查看这个模型的详情，并且往下翻，那你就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生成同款，你只需要点击一下，它就会把提示词啊等相关参数给你同步过来，你就可以去编辑提示词，生成属于你自己的模型。
那比方说今天我在逛社区的时候就看到了这样一个作者，我也关注了他，已经有2000多个粉丝了。那他生成的模型都是这种非常克苏鲁系的、非常克系的模型，我觉得挺喜欢的。那有兴趣的小伙伴，你也可以来自己尝试一下。OK， 那现在我们这个关于 Mesh 的操作，我们也已经讲的差不多了。然后在它的网页上面，你现在看到它还有一个 Give a month Get a month 的一个活动，也就是邀请新的用户注册的时候，双方都能获得1个月免费的专业版。然后在注册的时候去创建模型的时候，也会获得一些点数和奖励。那我的邀请链接已经放在视频的简介和评论里面了，有需要的小伙伴直接点击就 OK 了。好，然后还有这个本次用到的一些测试的模型，我也会放到网盘里面，有需要的小伙伴也可以下载下来一起查看一下。OK， 那咱们这次也就先说这么多。那如果大家觉得这个视频还可以的话，希望能够点赞、3连、关注支持一下，然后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